白天的喧嚣悄然散去，对你而言，一天就此开始。携手默契的老伙伴，辛苦了，老伙计。轰鸣划破夜的孤寂，夜晚的主场就是灯光、月色和你们。你的每一个动作，举起或放下，推进或后退，总是铿锵有力。而他用同样的力量回应着你。和你一样，用坚韧挺过夜的漫长，迎接黎明的曙光。他是你延伸出去的臂膀，举起苍穹，推平险阻。它是你生长出来的铁足，扫平障碍，开创坦途。日出的那一刻，万物在你的目光中醒来。经过一个晚上，世界已在你的手中变了模样，因为你用无畏的步伐压实大地，用奋进的力量推开阻碍，用磅礴的气势荡平前途，更用宽阔的胸襟拿得起放得下。哪怕风雨交加，哪怕暗夜漫长，哪怕艰巨与险阻，哪怕日夜颠倒的疲惫与沧桑，无论遇到什么情况，你的脸上都坚韧有光。因为每个装着坚持与韧劲的人，心里都装着一轮太阳，山崩机械，坚韧如你。